台湾活力老化推展协会伫5日进前邀请社区的老大人做老师，甲国小的学生大家做伙来拔肉粽，希望透过活动增加社区的老幼共融。拔好的肉粽呢，也会送予独居老人，也是献老人照顾老人，参与社区。社区的阿嬷示范包肉粽，予国小的学生看，囡仔看样对咧学安怎包肉粽。台湾活力老化推展协会伫5月进前邀请社区的老大人来做老师。 甲国小的囡仔来包肉粽，把它折下来的时候还蛮难的，但是会想要把它完成。他们咱乡里面的老大人这回来参与包肉粽，哎呀，嘛有囡仔看讲过去包肉粽是端午节很重要的一个习俗活动。豆豆包个好势，好水，包个红，里哦扎较好食，推起来较好食。除了老大人甲囡仔包肉粽，台湾活力老化推展协会阁准备千外粒肉粽，要来送予乐草乡甲新港乡一寡独居老人。台湾活力老化推展协会就表示，这个活动予老人来照顾一寡独居长辈，增加因的社会参与，替老大人创造价值。有这长辈会从这个肉粽上去独居老人的家中那也慰问，也关怀。我们希望我们的独居长者，拢会当感受到过节的时阵有人咧关心伊。 做伙斗3工的乐草国小表示，肉粽是讲话者家家户户拢爱无闲的工课。学生透过活动，唔但甲长辈互动，阁增加因对社会弱势的关怀。对学生来讲，是一个难得的机会教育。记者林慧婷，家己报道。